就摊上这么个倒霉事儿。哎呦，好久没赶上，酒鬼倒是有一个。那边。龙姑娘，你有没有喜欢的人？啊？支支吾吾的，莫非？嘴角酒渍没擦干净。我跟你说啊，在我眼里啊，所有男人都是好兄弟，吃饭喝酒赚钱就行了。至于其他什么儿女情长吧，哎，那都是虚。殿下，殿下，人都走了。还好反应快，本王可不能就这样被拒绝了。来，哎呦，今天喝的什么酒？都疼，哎，扶回去。走走走。哎呦，哎。啊，你不是回去了吗？喝多了还出来吓人，鬼才懒得理你。你抓我干嘛？你放开！天应无酒仙，地若不爱酒，地应无酒泉。天地皆爱酒，爱酒不愧天。好好好，你爱你的酒，放开我行不行？不行，你送我回房去。那你找严彬去啊！抓住我干什么呀？放开！别走，别走，别走。哎，你不是碰不得女人吗？啊，都是装的。喂。喂。人前有模有样，外痞接二连三。哎呦，哎，大哥，我真拉不动你了。今天这床不太对，还能看见星星啊！拉你到现在，我都眼冒金星了。哎，哎呀，大哥，你醒醒，我还要拉你回房间呢。哎，你起来，哎呀，你起来，你怎么这么沉呢你？